管里面哦，啊，啪啪啪啪啪，是哦。然后把它赶出来，又这个回来是起码我用力啊，你看，我问了，无我睇你一下子金龟子啦，哦，是哦，哦。进去呢。这个哦。这两家笨金龟哦，得逃灾啊。金菇啊，给它放走，希望它不要再飞进来了。刚刚我有喂它喝水了。那这只好像还蛮小的哈。对啊，很小只。哎，脚放开。很虚弱啊，它不晓得。你是安那哈？唔知伫内底偌久啊？哎，刚没有多久啊。没多久。就在灯管里面飘飘飘飘飘啊。啊，我就把电话关起来。喂，关起来。停一下就好。我就把灯关掉，然后起火。